是什么样子的。我们看 body 一的时候 ，help other countries， 好 ，pros 写两个 pros 和 recipe， 我重点给你讲一下 recipe 的这个变化啊。好，因为这个题目的结构稍微有点 tricky， 因为 both use 的题目的话，当你去同一意变的时候，你的 conclusion 相对来说会稍微长一点，因为你要写让步转折嘛。这个时候你的 body one 控制在90个字，控制在90个字的时候，这回就完了，因为你的 recipe 有可能会很长。所以你稍微控制一下你 recipe 写的时候，稍微去灵活一点。我一会儿会给你讲 recipe 要怎么样给它简短一点啊。我们先来看一下 Pro One 的一个好处，就是 provide help to impoverished countries, reduce people's suffering, and enhance friendships between two countries。这个很简单。好 ，recipe 就是 I 动词 C， 随便举一个例子啊。这边应该是 for example。for example 正是因为 A 发生才有了 B 发生，然后就有 CNG 的发生，对吧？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如果这个是。我下面这个空格里面的括号，这不叫空格，这叫括号里面的很重要。当 either b 大于两行的时候，也就是说，当你去写这个句子，在你的答题纸上面写大于两行的时候 ，then write a separate sentence for c。听清楚啊，如果你 a c 你都占了两行了，这就是 quantify 的东西，占了两行了，你的 c 一定要单独写一句话，要不你就完蛋了，因为要不的话特别特别容易错。我上次就是这个情况。我说 A C A B 都写了两行了，然后没有任何意识，然后又写了 C， 又放在后面写的，一下这个句子就变得非常非常胖，很胖就是很 heavy， 好像一个吃了 junk food 的小朋友一样，所以就是对，就觉得特别诡异那样，不是特别好。我们再来看啊 ，Prop Two， financially weak countries。当你去帮助那些 financially weak countries 的时候，就会 fulfill the important needs to citizens， 然后 enhance their quality of life。这个我们是用哪一个？不是，实际上我们用是，我建议你们可以再写具体一下。我没有写的很具体，实际上用的这个，你还可以用什么呀？你们可以说什么 release their suffering， 还可以说什么provide them sufficient food。还可以说 prevent them from being affected by related diseases， 还有什么 financial， 什么 they have sufficient money to cover their cost of living， 这些都可以。最终导致就是 enhance their quality of life， 对不对？这些好处，两个好处，一个是对于社会，一个是对于个人的。然后 recipe 这边我用的是 I 动词 B which C。 这个时候记住啊，如果你的 prop 1已经大于70个字了，一般情况下是写6到7行的时候，哦对，一般是写七行的时候，是大于70个字的时候，请 write only one sentence, skip A and C， 也就是说你这个 recipe 就没有 A 和 C 了，这里面只写 A B which C， 这样子你可以把字数真的控制在90个字之内，要不然的话，你这样子的话字数很容易超的，实际操作的时候啊，我怕你们时间是不够的，我写自己感觉还可以，但你们真正写的时候肯定会不够时间。好 ，body two cannot reach those who need help。好 ，A C。第一个 AC 我用的是 reasoning one， 因为 AC 实际上是让我们去解释原因的， A 怎么样去导致 C 的。我们看一下我的 B 是怎么样找出来的啊。 Most donor countries only provide， 也就是其实 A 也是我，也就是说 A 是，这时候你们记住这里面的 A 就是我们那个大 A 给这个 help 的一个特征，一个特征就是大部分的国家都是 only to provide financial aid without any follow up monitoring。 你们记住在写的时候一定要写这个 without， 大部分的国家是有这种情况产生的。之前你们提交那个 ABC 同学们，你们都没有写这个，所以你们都写跑题了，也就是说你没有给这个大前提，你直接上来你就写说啊，当地政府 this will lead to corruption。为什么 lead to corruption， 同学们？是因为 lack of follow-up monitoring， 还是因为大部分的？这个时候一定要注意，你 wording 的时候不要说所有国家都这样，是大部分的。Increase the probability of recipients governments utilizing the endowment inappropriately。 这个 endowment 实际上就是那个 help 的意思。Fail to benefit people who suffer from difficulties。 这个 ABC 啊，特点是什么？我问你们 ，AB 都很长。那这个时候 C 就应该用被动语态了，这个我们之前讲过，稍微给你提一下 AB 很长的时候 C 用被动语态。 One A is pretty long, break B and C， 不要把 B 和 C 连接到一起了。 Write a separate sentence for C to vary the sentence structures and use passive voice for C. We use this blah blah blah。 如果你想考八的学生，我现在说的这些 extra 的这些点你全部都要会。 Active voice 就是 I love you， passive voice 就是 you are loved， 就这么简单。这个是主动性，这叫什么？主动语态，这叫被动语态。你就记住这两句话就可以了。Active 就是我爱你，被动就是 passive 就是 you are loved， 就这么简单。反过来说，然后下面啊 ，AC，
下面一个 reason 你拿 AC 啊，我没有写那么多，就写了 AB， 因为前面那个我写完这种字数实在是太长，你看这个 ABC 很长，你写到这个 planning 的时候肯定就会觉得你这 A 又写这么长，没有那么多了。 Some poor countries governments focus more on areas that drive the economic development rather than their citizens' well-being. This will prevent the locals from receiving assistance. 或你也可以说加一个 B， 你可以说怎么样，他你可以说可能就会maybe lack money to be, 你可以说什么 reduce their money spent on solving problems suffered by their citizens. 然后 C 就是那些 the poorest or those who live in poverty cannot receive the assistance. 你也可以写三个都可以的。Recipe 就是 A, this B 就 OK 了，因为这个挺长的，我们就写一个 this B。看到了吗？我这边当 A 很长的时候，我用的 this B。上面的时候，当 A 很长的时候 ，AB 很长的时候，我用的是 passive voice。怎么样改都可以。Conclusion 的时候说一下 concession refutation， 怎么样去让步？让步的时候，你就是让他，就是让你前面的这个你不同意那个观点，要找出他的破绽是哪？他的破绽不就是跟你说你不会 follow up， 也没有很多监管，对不对？然后很多人都会只去发展经济，而去不发展其他领域。那你可以说，这种情况是这个 A 是不存在的，你可以这样说，你可以说有些 banking system 和 improved internal controls， 所以说它并不可能会出现这种可能说 corruption 的情况，很少有可能出现，因为现在这个 system 变好了，明白吗？就是说 A 是不存在， corruption 不存在。你还可以再多写一个，我没有写那么多，因为我想控制字数，没写很多。你可以再多写一个，你可以写什么呢？你还可以说你把第二个也去 refute 一下，你就说你还可以说还有一些就是实际上 donor countries 捐钱的那个国家，他自己也会去，现在有更来就是即使捐钱的那个国家不会去管这个钱，但是有很多 international organizations 他们也有一些可能是一些 regulations to， 或者是说 upfront 在开始他们去签那个 sign up 的 agreement 的时候，他们就会有说 this money can only be used in certain areas instead of being used in developing your economies，会有这种情况，那你就可以说有些时候大部分的时候现在可能越来越多的donor countries 会注意这个问题，所以他们会签一个 agreement， 你这样子的话也会好一点，但是那样字数会比较长啊，不要写那么多字。然后还有一些同学说一下啊，我们再来说一下，有些同学说老师可不可以每一段写一个 reason， 然后最后一段写的长一点，那个是可以的，可以的啊。如果你是 boss view 的题目的话，你觉得太多了，每一段写一个 reason， 最后一段写长一点，是可以去 balance 的。但是你注意不要写字数不够，因为经常出现的问题是只写了240到不了270，大部分同学是这样子的，所以宁可前面写的稍微多一点，后面你可能写大概两三行，这种也不要出现字数不够的情况。好，那我们今天这个 10 minutes planning 就讲到这边，作业就是你们自己去写 10 minutes planning 交给我。免费课程的同学我这边写啊，免费课程同学交完作业就是自己去 Google ABC， 不要跟我写一样的。付费课程同学的话不要跟我写一样的，自己去组里面去找哪一组的 ABC， 然后交到组里面就可以了。我觉得这个练习，我记得最早几个月之前我们做过一次，还挺有效果的，马上就有同学会自己去那个组里面去找 ABC， 然后交到组里面，我觉得还挺好的，以后我会经常保留这个作业的。好，你们先写吧，我们从这周开始想试一下，就是我们一周可能练两个题目，我们这样练也不会练很多，你们就写写 ABC 啊 10 minutes planning， 然后我们放到组里面，付费课程同学啊放组里面讨论一下，然后比如说 ABC 加 recipe 啊，你们明天就是写你们那个第一个的 ABC 加 recipe， 可能你们还会跟其他同学讨论一下你的 ABC 和 recipe 要怎么样改一下这种。然后一周我们大概就是过两个题目就 OK 了。好，我们就讲到这边。